你看你长得缺白的，但你老弟只剩不带白的，就是我想知道你这老弟是不是大高个儿？你活好不？妈，我可能干了。你太烂了，真的！你还赖我大哥骂你，你这小烂逼呀！你咋的？没懒的不能活呀？啊，还咋的？这老爷们一天必须供你3回，供不上的话我就得出去我找别人玩去。大哥，是不是你家老二不行啊？啊！你要不然你当王八呢？你老当王八，你们不愿意找老爷们像地球仪那样似的，老爷们也不愿意找磨懒的那样似的。你说娶媳妇彩礼3斤掏了，连屎带尿那么90来斤的，那也不合适啊。那不得一喊，我长可标准了，就我这小肉可懂事了。家哪儿的？那我是来自黑龙江哈尔滨的。黑龙江哈尔滨做什么工作的？啊，我这工作反正咋说呢，一年你就给我记上挣10多个得了。挣10多个啥工作呀？挣10多个的？我是卖肉的。卖肉的？对，不是卖肉的，现在这么光明正大了，家人们呐，啊，不喂人了。卖啥肉啊？卖烧肉啊？不是牛羊肉、猪肉、鱼肉。卖牛羊肉、猪肉、驴肉、冷鲜肉。对，就是生鲜超市，开生鲜超市的啊。那对，就各式各样的肉我都有。啥肉都有，一年收入10来万，有房有车没？那房有，车也有。有存款没？你卖你那2片肉片的不？买那不能卖，我是可正经了，作风可正派了，可正吧？你像底下那老娘们似的不，2腿1匹，9万9。那我可不像他了呀，他一瞅就不正经。你那个啥姐妹，我想问的，离的？对，我离了。离婚几年了？我离婚4年了。处了吗？也没闲着。处了。你看我一猜就是这样吧，那能闲着了吗？闲着那都吃亏都受罪呀。那处几个呀？我处3个。离婚4年处仨，咋离的？那因为我前夫吧，老2地分居，后来他就家外有家了，他上那个新疆了，他说异域风情的好。他上新疆发展去了？那对啊，找了个少数民族呗。对，他就说喜欢那个异域风情的吗？那你们那个啥姐妹，我问一下，单着多长时间了？啊，我得单着差不多半年了。你彩礼要多些呀？妈，我觉得彩礼就来个3万3就行，意思就行，过日子他也不过彩礼。3斤呢？3斤的话，你就来点仪式感，给我买个对戒就行。你活好不？妈，我可能干了。啊，可能干活了是吧？你那个啥，你那个生活质量这方面要求高不？妈，基本上没啥生活质量吧，就是正常的吃吃喝喝。不是，我说那生活质量跟你说那生活质量不是一个事儿。啊，我明白了，就2口的生活质量。那还行，不算太高。还行，不算太高，合理要求啊。那反正一天就吃饭这一块，我感觉也就是3顿饭吧，就够用了。哎呀妈，姐妹儿，得亏你不高啊！你要克死谁呀？你想找大教驴似的？那一天本身咱就卖肉片的呢，你要一天整3顿饭的话，还能不能干活了？这要求大了去了，姐妹儿。那刚开始的话，这不新鲜吗？这如果时间长的话，能减量。你新鲜你也不能照着玩够了去呀，姐妹儿的还不高呢，能减呀？使唤多长时间减量呢？那使唤个月8就减量，使唤个月8的，供你1个月半个月的就减量是不？那对，条件对方的经济水平有要求没？那我对经济条件没啥要求，只要他人品好，干正事就行，收入吧5到10个左右都能接受。5到10个都能接受，你还能生育不？那咋不能？那瞧不起谁呢？你那个带环没？那我没带。没带环是吧？享受过几段已婚待遇了？那从开始到现在一共也就4段。一共也就4段是吧？说的这家伙似的还可怜巴叉的呢，还挺遗憾的啊。一共就这4段，算上你前夫哥不？对，给前夫哥都算上了啊，前夫哥都算上了。你的不良嗜好有啥呀？我不良嗜好我就比较喜欢那啥，闻点臭的吃点臭的算吗？闻点臭的吃点臭的啊？对，
说了点臭的不？反正这，不这那啥有啥臭味儿都行啊。那不行，那我也挑，不能啥都吃，那粑粑不行。那吃啥臭的呀？那啥螺蛳粉你吃不吃啊？螺蛳粉、榴莲啥的呗。那对。那闻啥臭的呀？愿意闻啥臭的呀？那我可愿闻那臭豆腐那味儿了，还有那汽油味儿了，我都可喜欢。老爷们脚臭行不行？嘎吱窝。自己家老爷们反正也酸叽溜的闻一下也行啊，酸叽溜的闻一下的。哎呦我的妈！呀好呢哈，你对另一半有啥要求啊？那要求的话就是那啥，身高必须得超过170。为啥必须得超过170啊？那太小个儿不行。小个儿不行，小个儿浓缩的都是精华，姐妹儿。秤砣小压千斤，胡椒粒小辣人心，你不知道吗？不行，我感觉低于170，反正我怕他家伙事也不够用。你高于170的，他背不住的家伙事他不够用。哎呦我的妈！那低于170，你寻思寻思，他个上他都找不上来，他指定找他正地方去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还是吗？是真是，姐妹儿。你说你本身就1.61米的个，你要求啥个头呢？你就找个1.65米一左一右的往上了就得了呗。那行，他要是1.65米，他要是身体好也行。对，个小他背不住他家伙事大，是不？你不就差在这方面吗？那对。行。完那个体重呢？那体重的话不能超过200，超过200不行，那肚太大了。还是别的不没有了吗？那别的没啥了，再就是得孝顺父母，人挺好。不良嗜好都有啥呀？那啥冒烟的我不会，8+1我能喝。冒烟的不会，8+1能喝。别的呢？那别的没啥，马上城的话就逢年过节也麻点儿。活啥的不需要说什么那个太后坐龙椅吧？哎呀妈，那是啥呀？我可能干了，我有自知之明，咱就是一个普通的农村妇女，不能那样。也不是，那不需要什么海底捞月啥的吧？我明白了，那不需要，到时候我俩一起研究就行。一堆研究是吧？你说这姐们长得跟2号她姑娘似的，大哥。大哥，你说你小眼巴叉的，你是相中没相中啊？来电不来电呢？瞅着有没有有没有就是情绪上的波澜呢？不一涵，我跟你说，这个小女孩吧，看着挺好看的，但问题是她咋的呢？就我摆弄不了，她这饭量有点大呢，这不天天整不得给我定墙上啊，是不是？所以说我这一天都不用上班了，所以说这个就不能考虑了。大哥，你1.81米，体重180来斤，你要是用上劲儿的话，你都行给他扔到墙上刻那里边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还摆弄不了他啊？他1.61米的个儿，你要使点劲都行给他压成啪去了。他一天3顿饭，我跟你说，这一看这老娘们就饭量大呀！我跟你说，不是一般茶大哥，是不是你家老二不行啊？你要不然你当王八呢？你老当王八，你就从你身上，就是你一年10来万挣着，养车也好，养几台车也好，我一点老爷们的自信我都没看着。家人们，我说的没毛病吗？底下的要钱的不行，上边这要劲的还不行前老娘们完前妻还他妈搞混鞋，还跟老板连上去了。你呀，你真是你呢都到家了。你说挺大个老爷们，真的一点自信的劲儿，家人们呢都没有。哎呦我的妈！我都心真的，他是咋的？前列腺让人做肥大了来，我问一下，上面这大哥，你是奔着2号来的，还是奔1号来的？不是，我相中那小冻梨了。小冻梨。那个大哥，你多大岁数？我36。36，身高多些？1.7米吧。1.7米，体重多些？体重那啥，那个168。168斤，差2斤。家哪儿的？沈阳的。那个不是说软皮打了那个啥的吧？不是那啥玩意儿，软皮打了不，我可比2号那强多了，我看比2号强多的，是强多了。咋离的？咋离？和平离的呗。和平分手是咋？上边不和，下边不和呀？可能都不和，有点都不和，和平分开的，没有说那家伙是干的叫抓的吧？没必要，能过就过，过不了就分呗。有孩子吗？有。
那孩子现在归谁呢？归他妈。归他妈。你当爹的负担点不？必须得负担点，大老爷们儿不得拿点吗？大老爷们儿拿点，什么工作呀？我这工作就拉倒吧，你就别说了，你相亲别问工作了。相亲必须得问工作呀！你越别想说，我越想问呢，大哥呀。不是，那工作你怕啥的？的？你不养汉，你也不偷人的。不是我倒想养汉，但我也养不了那玩意儿。但我挺冒汗的，就主要我说完，我怕给这俩女嘉宾吓着，尤其是你看1号啥的，还有2号，不是再给人吓着，就别说了。不能。那不是这点他妈的这点破还没有啊！说个工作就能给他俩吓跑了，吓撂干子了，我咋那么不信呢？我都怕你嘚瑟。怕我嘚瑟咋的了？咱俩也没抓着过，你怕我嘚瑟干啥？你怕给我处没了？不是你别闹一涵，咱玩归玩，闹归闹，但是你别拿大哥开玩笑。你抓上你干啥？你长那么好看？不是，那你到底是干啥的，大哥呀？你做啥工作的？简单点说就咋说呢？我委婉点说吧，就跟烧烤多多少少有点关系。跟烧烤工啊？啊，算是烤工吧。那你是给别人烤啊，还是说自己当老板呢？别人给你烤啊？哎呦我的妈！我烤别人啊，你烤别人？对。那你烤工一年挣个5、7、8万的呗，给人打工的呗。埋汰谁呢？我这真不是吹，一年带干不干30来万。一年带干不干，咋烤龙肉啊？啊，还烤人肉啊？哎，你这个说对了。烤啥？我哪个说对了？你就第二个。烤人肉。啊，对。烤死人的不是，就是。哎呦我的妈！火化场工作的。哎，对了。啊，炼人的呗。啊，对。就往里边一个炉往里推的啊。啊，对。哎呦我这活儿好啊，家伙呢！哎，你这活儿有外捞吧？啊，你就谁想整个头颅啥的，是不是都？哎呦我的妈！那你这保守来说，不得30来万呢？就活化工。哎呦我的妈，那太好！知道就行，有些话咱就看透不说透，一涵咱们还能是好朋友。那你那属于是就半夜活、凌晨活呗？就基本就是下午没啥事儿呗。中午12点就下班。就你看中午12点就下班，那你这活好啊？那你这是你这阳气啥的，那得老那啥了。还行吧，反正也不行。你看这脸干的都不好色了。刷白刷白的是吧？嗯。那你那个啥不是？那你能放点孜然粉啥的不？哎呦我的妈！不得就那脑瓜子不得给我干放屁了？不是，那大哥，那我想问一下呢，就是那个，你这活的话，就是现在属于淡季还是旺季呀？你这功夫，不，这玩意儿没有啥淡旺季啊，这功夫就是没有啥淡旺季呗。对，谁也决定不了的，但是这个时候还能差点，就是春秋2季多少能忙点。春秋2季多少能忙点？那咋行干这活的呢？谁给你介绍的？哎呀妈呀，这我也当时是找人弄呛的抢进去的。找人弄呛的抢进去，你这活好啊，家伙呢？你这个啊，不是？那我问你，大哥，就是要整不好了的话，等会儿要摊上个物质逼的话，能不能给他钉个头颅？哎呦我的妈！不是，那要物质逼的话，就是啊，给我练了，行不，大哥？我都老憋，我一天天憋的了，我都播的老憋气了。不是。练不练的哥是不能说啥，但是你不冲别的意涵，就是这面子我指定给你，头颅必须给他安排上，是吧？哎，你大哥，你是咋的？到时候练完了之后，你送出来给家属剪呢，还是说你还得带剪的？不是，他要家属不愿意剪，我就那啥了，我代剪，但是你多少你得表示一下子，是不？多少不得看表示吗？还得给你费用吧？不白剪呗？对，但是他家要说不要，我就拿那管子给他吹，让他就飞了。飞了，那有没有没烧净的，没烧了的？就一拿出来，看火候还不对，这重新得推回去。哎呦我的妈！那不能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，没有那样事儿的是吧？没有。那玩意儿都是说看时长啥的呗。对，一般都得1.8的。一天最多练几炉啊？那可不一定。哦，那你这跟我爷属于一个工种，我爷是烧锅炉的，完然后你是往里推的，你这都属于那啥一年30来万是吧？保守的说，那忙活你干几年了？
哎呀妈呀，我这干到多少了？你看我看看啊，我今年36，哎，7、8、9年了。哎，有没有说到那地方活了的？不是没有，你吓我，坐起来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整的我胆儿挺大。你这一说，我这后背我都冒凉风啊。哎呦我的妈！有没有说往里推的时候人起来了？哎呦我的妈！没有，起来都没有，但是就啥呢？有那抠嘴的，有抠嘴的，不需要你往里扛不？不用，就是板车往过一抬，完啪往那一撂，一摁小钮，自己就进去。行。哎呦我的妈！那我想问一下大哥，那你现在你干几年了8、9年了吗？8、9年，将近9年。哎呦我的妈，8、9年的这些年不少网了呀。36，那个有房有车有存款是吧？啊，这都有。有机会外债啥的没？机会倒没有，外债多少就是有那么一点点。那你是就是干这工作是这些年都没找着媳妇儿啊？不是，之前有离了吗？啊，之前有离了，用啥离的，大哥呀？就我不瞒你笑啊，这玩意儿不像人说又当王八又啥的，没有那事儿。这不是说我自己给自己抹烟了，就说我这脸色一年比一年差，完了怕我那啥了，就不跟我过了。啊，怕你英年早逝呗。可能是那个事儿。哎呀，拉倒吧，那就是在外边搞破鞋了，那就是。但是我没抓着，我就那就你挣点钱，真的不够他那个啥的了。这我家老爷们要一年挣他妈20、30万，我都得给他哄成胎盘，真的，我都得舔屁眼子了。完，然后那个大哥，我想问一下，彩礼3金能给点不？不是，那必须得给呀。彩礼3金必须得给点是吧？是生活之中有没有啥不良就是不良嗜好啥的小癖好？不良嗜好你指的是啥呀？不良嗜好就是，哎呦我的妈！抽点喝点啥的？抽点不是，因为打嘴巴的。啊，那没有，但是癖好我多少有一个小癖好。啥癖好啊？不咋好意思说。哎呀，没有啥不好意思的。就是我不瞒你说啊，我现在不属于光棍的一个人吗？我这晚上吧，就是没啥事躺着，就是没睡着之前，我愿意看点别人做饭那小动画片啥的。自己一个人憋的呗，也找不着人。哎，大哥，那你说你这工资挣着，你说一年30来万，那就出去找一个去呗。你何必看着你说难受吧唧的？哎，你憋挡的，那家伙一出一猛那家伙似的，一把一开支，那不有痛快的吗？不是，事儿是那个事儿，我挣的吧也确实够用，但我这人吧，我多少在这方面我有点抠，我感觉犯不上。咱说这老爷们儿，别人老爷们儿啥样我不知道，但我不吹哈。你说你花个3张2张的红票上去齁嚓累够呛，整10分20分的完事儿，我感觉我还不如上市场去买点排骨回来，我一顿吃杠香。实在不行我忍不住，我看点小动画片，我自己动手啥的也能对付。那得劲儿啊，那大哥呀，总动手他也不是那么个事儿啊。不是，不能老动手，主要是啥呢？那啥能受得了，那手受不了。你憋单着多长时间了？单着呀？单着，哎呀妈呀，将近2年了呗。就单身2年了是吧？2年没碰人啊？啊，就硬憋2年。对，那就硬憋。不着急啊？你不寻思不想，你这那玩意儿就这2年就5打1过来的呗。啊，对，2年就5打1过来的。那你现在你能确保你那台车是发动机啥的良好不？就我不能说是巅峰状态，但是绝对也是9成新。大伙能着不？必须着，没啥异响。必须没有啥异响啥的。你要跟他，你副驾驶拉着他的话，跑高速能跑多长时间呢？这玩意儿咱说不怕你笑，那都多长时间没跑了？这也现在不知道啥情况了。大哥一天能跑几趟啊？这我估计，反正我那时候之前有前期的时候，怎么也得溜达个2、3趟啥的。姐妹儿，你看看你这个行，这个，咱家憋2年憋当的了，成硬实了都啊！你不正好一天要找一个供你3顿饭的吗？啊，这行这个，你别看他脸煞白，别的地方可都那啥呀，硬实了。那是我了解半天了，我看这小伙长得也帅气，谈吐也幽默，各方面都够用，是挺好，我得珍惜。珍惜是吧？那你拉个吧，那你。
那啥，小哥，就是咱俩要到时候在一起了之后呢，彩礼的话你就给我33000就行，就代表着3生3世。然后3金的话呢，你就给我买个金对戒就行，你一个我一个，照个万八千买就够用了。啊，那行，这玩意儿那说33000，你该说不说，老妹儿你是咋的？我这长得是白不呲啦的，没相中我呀，还没拿我当回事儿啊，有点要少了吧？不是哥，我跟你说，我这个人吧，就是正经过日子人。我觉得要再多的彩礼，到最后咱俩过不到一起去，要太多吧也是徒劳。你看你这白多好呀，我就得一白的，到时候咱俩要生个大胖小，那得可白可白可漂亮了，都得是大眼睛双眼皮儿，我就得意你。你可能，你要说大眼睛双眼皮儿，老妹儿你这一说，我多少心里头没有底了。我这小眼巴叉的，你整个大眼睛双眼皮儿，那能是我的吗？你可别闹。不是哥，那咋不行？你得有自信，你看你多帅呀！就你的长相就符合我的审美，你知道吧？哎呀妈，你那啥，别扯了，老妹儿，行，你放心，彩礼这块你真的，我没说你33000，哥有点也不吹，别说给你10个20个的，我给你翻个倍，给你个66000啥的，完了3金这一块吧，你也别说3万2万的，我寻咋现在价格反正也不高也不低，我领你去就是照个5个左右吧，你去挑一下子。那行，小哥，我能感受到你的真诚。刚才吧，你问你咋没给我问仔细呢？你还得我自己亲自来问一下。我还不咋好意思问，小哥，我想问问你，就是你那啥，你那身高多少呀？不是，我正常就1.7米，我也不爱穿那内增高那玩意儿，大老爷们整那玩意儿干啥呀？就是那啥，就是你家亲戚的身高，你家弟弟的身高。哎呦，我家我独生子，他独生子没兄弟。你有，你家兄弟跟你同年同月同日生。哦，这事儿我妈没告诉我呀。他妈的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不是，哎呦我的妈！不是，你想问啥呀，姐妹儿啊？也没有怎么没有哥兄弟儿啊？小哥，你那啥，你低头瞅，你低头瞅。哎呦我的妈！还得抬头呢。啊，你问人懒得这么个事儿，不问人那玩意儿干啥呀？上来就问这么隐私的问题呀？不是小哥，你看你长得却白的，但你老弟只剩不带白的，就是我想知道你这老弟是不是大高个儿？不是死道吧？你这刚才这一说低头吧，你一下一说什么玩意儿，你瞬间给我脸干透红。你这么说我就懂了。咱说你作为一个姑娘，你隐晦点，你委婉点，你给我大老爷们干不好意思。但是我多大吧？这玩意儿你说咋整？谁老爷们儿没啥事量那玩意儿？但我可以这么跟你说句话，你不知道你听过没？就是不有那句话，个大长脚，个小长鸟。反正我1.7米，你自己合计吧。那指定应呢，指定撸着。再说你说姐妹儿，你问着那啥，他都2年没打着边儿了。那行，就正符合我的要求，我挺满意。今天一喊，你想不是姐妹，我听你的话，你想找多大的？我就想找个3号小哥这么大的啊，就想找个3号小哥这样式的是吧？那你俩就是不行，点上关注，你俩下去了解去呗。那我还有一个要求，小哥，你要是能同意我，咱俩现在咱就点关注，咱就下去，我一会儿我就去找你。啊，那你啥要求你说呗。那就是我刚才不说了吗？我一天我得吃3顿饭，你必须得给我供上。你要是供不上我的情况下，你要休息的情况下呢，你就给我拿1000。完了你就不用管我了，我自己我就出门了，我就出门觅食去了。出门觅食是啥意思呀，家人们呢？就是啥意思吧？我没理解错的话就是啥呗？我整个好人缘，完了他妈掏钱媳妇让别人玩，是这个意思不？不是，老爷们格局你得大一点。那你说你供不上了，你不得让别人供吗？你说你刨不动的地，有的是人能刨，对不对？哎呦，我这老妹儿，我要骂你一句好像咋事？你可去你奶奶个3孙子的吧！这啥格局？谁格局再大，那媳妇能出去呱俩垮一匹，我还得给媳妇拿1000块钱，说你出去找老爷们要出来一下子吧，别人白出了，这家伙站起来趴下呼哧哈哧累够呛，整一身汗，我给人拿点儿，你不纯在这跟我俩扯七仙女跳皮筋，纯扯那鸡巴嘚儿吗？你可别扯那犊子了。不是，那你说找那玩意不就是用的吗？
得了呗。你说你长那玩意有啥用啊？你留那玩意，你留你都白留，长你都白长。再说了，我出去那叫造福人类去了，你知不知道？那你说你咋这样式的？你这老爷们你格局太小了，我告诉你。不是你还我格局小，那你格局大，你真的吗？你上这相啥亲了呀？你挂个牌儿，你告诉他妈的哪个老爷们愿意玩你就玩吧，我不要钱，我还给您点儿，你不就推那点玩意儿吗？就说白了哈，老妹儿，你真的你别找人了，人都满足不了你的欲望了。你不行，你看看哪块哪个村头有那大叫驴啥，你去出了家呢？就你这样的，就那猫驴子，我估计都受不了。你啥玩意儿？你上来你跟我俩搁那扯这个呀？你说你往那一坐，这家伙摇头尾巴晃的，一开始瞅挺好，你个冻梨，我跟你讲，就冻梨这玩意儿，他妈在东北是狗屁都不是的玩意儿，他妈一画你就远咕当的，你给我上一边去吧！你太烂了，真的！你还赖我大哥骂你，你这小烂逼呀！你咋的？没懒的不能活呀？啊，还咋的？这老爷们一天必须供你3回，供不上的话我就得出去我找别人玩去啊！就你上来这么相亲，你爹知道吗？我问一下他呀，我想请问你一下的，大哥你说。一涵，我突然想起个办法来，你认的老妹儿。就是人儿这玩意儿，这二哥还是说二弟的，我整不了。不行，我就给你找个那个狗的，你看或者啥的，我给他那玩意儿嘎了。你成天往你那里一塞都得了呗，你省得找这找那去。你搁里，你给我囊上里，你给我炫子往那一坐，你看你得意啥样的？这不识节，你好像虎皮协会会长来了。你说你瞅瞅你自己，没有镜子，你没有尿吗？你长得跟个癞蛤蟆一样。你看我一根头发丝都敢过年了，知不知道？还搁这想不中我呢。我告诉你，今天我还不跟你香了，赶紧杀人痛快，你这话唠的给我找一个帅的、高大威猛的。姐们儿，你现在吧，我就是你知道我想干啥吗？我想给你颁发个徽章。妈，那行啊！这直播间8000来人，我想给你整个养汉卖逼章，真的，我感觉就是跟你太恰到好处，太打套了。你刚才能唠出那虎嗑，你都震碎我的3观了，家人们呢！啊，姐们儿啊，你太嘚儿了，你是小烂逼，全网你都出了名的烂裤衩子呀你啊！我都刚才你上来相亲，我都相信你试图从良了，你也不积德呀你呀！就你们这帮小姐，现在他妈满平台来接客来揽客了呀，哪有那二逼奔你上去呀？还得这家伙似的，我出去找老爷们儿，你出去吧，你出去接活得了个嘚儿的了呗。你等一会儿，你骂他行，但是你别刮了我啥玩意儿二逼奔他上，我不就奔他上来的吗？那意思我是那二逼呗。再说你说你这个小冻梨，你说那玩意儿说的还怎么的？看着你头身都过年了，咋的？你是啥地方的？你那风俗习惯挺特别呀，人家都吃饺子，你家看头发呀？那你要看头发，真的，我有个哥们儿开理发店的，你看你得那个不？要实在不行，我还有个哥们儿给家养羊的，不行那羊毛我全划拉送你家去，你家就看那玩意儿得了，就别吃那饺子了。不是闭嘴！你们这样式呢？新时代的女性格局必须打开，你知不知道？就我闺蜜现在她们都是5个对象，我这都少了就1个，你这扒着还不让我挑上了。那你看我3斤彩礼我也没多要，就让你供我3顿饭，你说你还供不上？你这骚波一真的，这养汉了我呀！来，大哥你说啊，有理不在身高，你吵吵啥？你真的，我感觉现在已经满足不了你，你不行，你去找3哥，就那几年玩蜥蜴那几个应该出来了，你不行，他们能满足你，能给你整的满登的。就是这样式的，这货还真的，你还活人世间干啥呀？就得给你整个单炉，给你练了，整个头颅，姐们儿啊！明天能不能给你预定一波啊？你死了得了，你这个替，你咋不替这个得癌那个得癌的？你怎么不替好人嘎巴去的呢？啊！你个烂赵康门的，你个烂窟窿眼的，也不用逼他了。你瞅那张大逼嘴，这家撅着的。来，我问一下，上边这个姐们儿是奔着2号的小哥来的不？啊，对，下午好，一涵，对，我是奔2号的上来的。奔2号上来的姐妹，你多大年龄？啊，我今年37。养汉不？不是，你看你说笑了，我养那玩意儿干啥呀？我不养。不养汉是吧？不用说，就是婚后了之后，老爷们儿就是供不了你夫妻生活啥的，咱出去跟别的老头子连去。那这个你放心吧，不能，对，不能是吧？家哪儿的？家是吉林四平。吉林四平的，什么工作？啊，我现在在那个超市做那个营业员。营业员，年收入多些？年收入的话就是7到8个左右。